桑延为了魏一凡，把别的同学给打了。这打架问题呢，我们和受伤学生那边已经处理好了。现在要处理的呢，是你们俩这个早恋的问题。啊？我们没早恋。对，我们俩没早恋，是我单方面喜欢魏一凡。 青春期对恋爱有幻想，这个我理解。但是你们现在学业这么重，你早恋肯定会分心的嘛。桑延，你能不能就是把你那个热情啊，变成一种努力的动力？你上大学，你成熟一点，你再谈恋爱也不迟嘛。对对对。对对嗯。不是<师>。范大伯，你还真得多费点心，你多关心关心他。 好好了，没大事。啊了，你们沟通吧，就这样，我上课去了。哎，你你夹好了，你看人老师讲多好啊！啊，谢谢,谢谢老师啊。你不要点样啊！ 我么不要脸啊！小小年纪就学会勾引男人了，是不是？你得以学业为重啊！啊，你这行，你,你真的喜欢他？哎呀，那还用问吗、啊？儿子，不错，眼光可以啊，跟你老爸眼光一样、啊。喜欢他就忍一忍，都上了大学再说。 回家给我收拾行李，听见没有？为什么要收拾行李？哦，那个你大伯母,母的弟弟啊，在北榆有个房子，我们准备搬那儿去住。哎哎,哎，我告诉你说啊，转学以后你彻底要跟这小子跟我断绝关系，听见没有？哎哎，再再见。 晚到几点、啊？马上下班了，怎么了？帮忙顺道买份披萨回来，有人想吃。干嘛不叫外卖啊？过年还吃披萨？难道是女朋友想吃？挑你爱吃的好味。 这样会不会有点渣、啊？大过年的，怎么还这么多人吃披萨？